大家好，今天我们请到的嘉宾很特别，他是一位设计师 Z 大哥，也是一个爱骑机车的人。他还做了一件在我看起来是我不敢做，又是惊天动地的事。在我看起来，尤其是对这样一位华人来说。Hello， 大家好，我是 Z。今天我们就来聊一下关于 Zara 扎拉的这个事件。我想，首先我的印象是在华人社区引起的躁动和反响，应该是要小于马来人的社区啊。因为我每天会翻大量的媒体的新闻，每天可能会出现成百上千条。现在除了国旗事件化，这个 Zara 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头条，天天都有热搜会出现，但是中文的报道就比较少。那说到这个，我们的 Z 大哥他就最近做了一件事情，我们可以和大家先分享一下。一般上我都会和我大儿子去骑车，我们就把这一个 Keadilan for Zara 的这个口号打印出来，放到我们的机车上面。还是3语的，是不是啊？那你就英语、马来语、中文。OK。因为我不会印度话的翻译，所以我没办法做那个字。OK， 就是 Justice for Zara、Keadilan for Zara， 一个是杜绝霸凌，这3个。把它放在哪里？这个标牌？我就放在我的车头的大灯的那一边，我就把它贴着在那一边，把它 attach 在上面，就和他一起去骑车，就希望说用身体力行的方式来去响应这一个东西。那我们来详细了解，你把这张Justice for Zara 的纸放在重机的前面，带着你的大儿子去骑到了哪里？又怎样可以这样子就可以让人家看到？因为以我们机车族来讲，我们知道在 Karak Highway 那一边是每个周末2天，他都会有一些大道的摄影师在那边做一些摄影的动作。那个摄影师是马来族群，可是他对都会路过的机车或者是一些漂亮的跑车，他们都会在那边拍照，这个也是他们贩卖照片的收入的一个来源。也就是说，你利用这个变成一个宣传的牌，对，一个 match，这个很 smart。其实我知道他们会注意到了。你说有没有企图心？我是有企图心的，可是我觉得这个企图心是往一个好的 direction 去，因为我不是什么公众人物，我只是用我这个企图心想说去让他 viral， 让他知道我们华人的族群也站在这一线上来去 support 这一个东西，因为一个真理它不应该是分任何种族或任何语言。你相当于是利用了这样的一个机会，反向的做了一个公益的宣传，来 speak out for Zara。对，这是你自己想到的吗？这个 idea？ 对啊，就自己想出来的。可是你这样被人拍完以后，发生了什么呢？引起了一些讨论吗？就变成 Yogi 他就变成是一个焦点了。然后我当天又给他穿上了 Superdog 的那个 costume， 就是最近我想到最近就是刚好有那个 Superdog 的那个电影在上映，然后我想说好，一个很正义的形象用到他的身上。哇！然后去代表这个东西，去发挥一个很正义的一个语言出来，这样子，这就是我整个东西的一个那个目的跟一个方式 direction。你还提到，因为你这样跑了被拍下来以后，有很多人都看到，还会 comment 是吗？你是怎么知道的呢？通常那个 photographer 他会挑一些比较当天经典的一些画面或什么，就放在他自己的页面上面，然后去来做一些宣传。然后很好玩的，其实是很好玩，因为不一定是我，或者是其他一些好玩的，像上个星期就有人拿着一只那个玩偶机，就是那个会有声音的怪叫声，就变成是当3个星期的一个焦点照片的那一种，就变成大家都，其实我们在骑车，我们也在享乐，不管这种是一个商业模式也好，或者是一个，可是大家就是很 happy， 你看就是会有一些会引起不同的 attraction 这样子的一个东西。真好玩，真的是好玩。这个 photographer 就把我们的照片就变成是当天的一个经典画面然后而且宠物骑车又是一个很少有的一个事情发生在马来西亚，让他去
渲染到其他的范围去，然后让人家看到我们也在支持这个东西，用这个方式来做一个宣传，这样子，不是宣传我们自己，而是宣传。我关注了1周多，然后我发现到可能东马那边的声音比较大，然后我们西马这边可能就是微微弱弱的，除了就是之前有看到丁家奴关丹那一边会有一些这样子的声音出来，然后想说我们这边还没有真正很多的人会大大方方的去讲出来，因为可能据说可能会牵扯到一些政治的啦，这个那个啦，我们就不要去踩到那个底线的东西。可是我们就用我们自己的声音，就是说我们维护这一个东西就好。就你可以 call for justice， 对，就 call for justice 就好了。所以我们也不要去踩他的政治的那一条线，也不要，就是说我们就是希望有一个真理可以让逝者可以有一个更透明的一个很水落石出的东西出来了，至少冤不冤我们不讲，因为很多东西我们也讲不上，因为马来西亚真的太神奇了所以我希望是说，好了，小妹妹她就长眠的，她能够重新再出土，而且是据说是她的躯体还是很完好的那一种，下葬了2个星期还是很完好的，我觉得这是一个奇迹，所以我才会想要去做这个东西。它可能是有一些什么东西，就是在玄学方面也好是什么，它有一些东西想让我们去帮它传达出来吧。所以在我的角度来讲的话，好，我就做这一个小小的力量来去支持在这一个范围里面就好。我觉得你已经做得很好，而且也很成功，并且是引起了更多人的讨论。你也告诉我们有很多马来社群的人看到你这个都有很多的对吗？他们说了些什么，做了些什么？你能跟我说说看，对你的这个回应是什么呢？比较大多数的都会提倡，都会在我的照片底下都会 comment 回去这一个东西，因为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 slogan。是，我知道。然后有些人说，哇，你很去做出这个 step 出来，有人也这样子一个赞美我，可是我不希望这个是赞美，因为这不是一个很开心的事情。我是希望就是说，有人的这个也看到，原来也有人这样子写说，其实支持这一个东西不需要分种族，不需要分语言，不需要分任何的地域界限，对不对？不需要有任何的，因为我看到有菲律宾的，有泰国的，有一些在国外的声音都有来在声援这一个东西。OK。更何况是我们自己是本身就在这个马来西亚这个地方，所以 why not？ 是，我想就回到这个事件，我可以快的借这个机会跟大家来介绍一下，因为有些人可能他们还不清楚完全发生了什么这个呢是在沙巴的一个地区，7月16号凌晨4点，一个13岁的女孩就叫 Zara， 对吧？她叫 Zara Karina Mahathir。那他是寄宿的，住在学校里边，但是呢，他在凌晨4点的时候被发现，他应该那时候还没有去世他就是他这个在地下被发现了，但是当别人把他送到医院的时候呢，第2天就去世了。那后来发现他是从3楼掉下来的，所以初步警方对他的判断是说是自杀或者是这个意外这样的一个方向。那么但是呢，等到7月底的时候，这个社交媒体就流传出很多说他有可能会涉及到霸凌。你看这个就和这个 Z 大哥做的这个事有关系了，对吧？大家甚至于会做各种各样的关于这个对象，对吧？这个实施霸凌对象的一个揣测。等到7月底的时候，7月30号，他的母亲也提出来说，他曾经有录音有日记提到过自己被这个霸凌。那我觉得比较好的，也让人很欣慰的是，你会看到在8月初的时候，首相安华也出来呼吁正义。其实我最近看到，就前几天阿公也出来说，对吧？说还要发生多少这样的事件，你们觉得才好？但是呢，民众的力量看到就更多。8月9号到10号，在沙巴有上万人的穿黑衣的集会，这个是就我刚才说的非常令人感动的地方。那是这时候看到检察署司法都在跟上，8月10号到11号重新进行尸检，发现到不一样的东西。而且今天这个日子，今天是2025年8月19日。其实随着这个事情的进展你知道吗？就是明天等到8月20日，是有5个涉嫌霸凌的少年在少年庭会被
提起指控，而且用的就是2025年今年7月11日在刑法和刑事程序法中更新的就关于少年霸凌的这些条例，用的是 57C1， 就本来青少年如果有一些霸凌行为，你是很难对他进行一些刑事的惩罚的，但这个新的反欺凌的这些法律加入刑法，也就是在今年7月，而明天就是20号，所以我们做这个也是我觉得是比较有意义的。因为很多人也在看这到底这个案件会出现一个什么样的变化，才能够呼应到刚刚才成立的这个霸凌条款的这个东西。除了真理之外，也希望是这种条款可以有一个阻吓的作用，因为真的是很久以来都这种霸凌事件真的是层出不穷，就是太多了。你知道我想要问一下，像 Z 大哥，你觉得像这样青少年的这种霸凌的事件，在你身边，在你小时候，就是总之是在马来西亚，你觉得还算是不罕见，对吗？不罕见，我自己 OK， 虽然我没有到那么严重，可是我觉得语言也是霸凌，没错，心理、网络、电子心理的对都很多。我自己可能在中学时期，我也有面对过这样子的东西。还是我们不知道真正所谓的霸凌是到什么程度，在那个时候可能自己也不了解，心理上、语言上、身体上，在那个时候我都有受过。坦白说，你当时的感受是什么？就是你会觉得很恐慌、很紧张、很害怕吗？还是说很愤怒？怎样？没有到被这么严重被打或什么，可是当时同学的嘲弄已经是你心理上就有一个疙瘩在那一边。可能人家认为这个是一些臭男生在玩闹的一个动作，可是我觉得那个是一个很insulting的一个东西。对我来讲是为什么要这样子？可能你经过那边，你也许不是他们那一伙的人，你也可能会被他们很公然的，就是用一些不好听的字眼来称呼你啊之类的那一种。我觉得这个是，你看，这就是语言霸凌了。这些都是曾经在自己身上可能，所以我才可能突然间联想到这一些自己发生过的事情，可能没有到这么严重的状况，可是我觉得我自己曾经也是受害者之一吧，可能，所以我才很坚决的我要去做这个动作，去 support 这一个 Zara 这一次这个事件的这个东西，不然我一般上我也不会去想到太多。这样子的，之前看过卡江的某学校也有什么发生，可是就是你看过，你可能心里面很愤怒，怎么现在的学生变成这个样子，带过就是了。可是这一次我不知道为什么莫名的就很有一种那种，好像有一种正义的使命，想要去做这个事情。对，也有可能这个更加感同身受，是吧？和你自己的经验能够有过呼应起来。其实我觉得尤其是青少年碰到这种事情，他们对他的心理造成的影响是比我们成年人可以想象的还要更加严重的。但我们都可以感受到，因为我们都从小时候经历过来嘛。我记得我在念中学的时候也有碰到过，但是就被人打嘛。可是你当时自己反而是害怕的，你甚至于要跟我那些同学看到说，请你不要说出去哦。不要跟别人讲哦，我今天这个很糗的样子，然后你又很害怕，第二天不敢在学校出现，不敢面对那些人，反而是你变成了一个更加弱势的一方，好像正义不在你这一边一样。我还看了一些数据，我觉得也可以报告给大家。你知道，在马来西亚报告的学生被霸凌，2024年是5703起，前一年2023年是4994起，在前一年2022年是3887起，就你听得出来是越来越多的。而且这个比例来讲，大马 on average 是比世界的比例要少一点，大概是说是全球可能30-40%的学生碰到这个被霸凌，大马可能是16.2%，但是呢，语言上的相对还少一点，在肢体上的，在身体上的反而会更多一点。另外比较突出的就是大马的叫网络霸凌，这个比例很高，85%，反正是一个很高的值啊。实际参与的就有些人实施，有些人被霸凌的。据说你如果调查青年人的话，有3/4的人都碰到过这样的事情，所以它是一个 serious、overwhelming、overall 的这个一个很重要的社会事件。是，真的是日益的严重，我觉得这个东西必须很正视的。所以
当看到我们的阿公也在说这个开始有开声说应该从小学开始这个，我觉得很需要，是很需要。可能以前我们本身是读中，然后以前可能你有碰到一些小状况，你可以到辅导处找一些辅导老师。哦，对，所以我以前我有去找过辅导老师，跟他讲过这种东西，可能老师会开导你，就是往比较正面的地方去。可是并没有太多很实在的行动可以去解决掉这些学生之间的这一些这样子的问题了。可是至少在那个时候，你已经被 comfort， 可能老师会说你要不要报，可是你当时你又会有一种害怕的心理，是的，我举报出来，我自己会不会等下又被人家弄得更惨哦，更报复，对不对？所以当时我不知道你当下你碰到，你可能说你不敢，你要求人家不说出去，可是我当时是不想到，我如果举报出来，所以我用另外一个反向，就是我反而去跟那些霸凌的人稍微做一点点的好朋友。我想说打不过就加入是吧？现在的话，至少你不要欺负我就好了。那个时候是这样子，真的那时候我是这样子。你做的这个为正义发生的事件当中，我后来听你讲，有一点我印象也很深刻。你说，其实你觉得这不只是单一种族的事情，对吧？是所有人的事情。这个你是怎么想的？到底是怎样触动你有这个想法？然后你做完以后，也得到了其他国家的人、其他种族的人的一些 comment。那你是怎样理解说这不只是单一种族的事情？也就是说，它很容易被理解成就是一个单一种族的事情，是吗？主要是后来我去看，我在 After Zara 的事件，当我去在搜索这一些影片的时候，我就看到其他不同的，就像之前有一个马来在军校里面念书的一个男生，国防大学，对，那个事件被熨斗去烫的那个，就他全身有好烫了几十处的那一个，你看他就是也是另外一个个案的那些东西，然后再看华人学生被打到好像也是好像要跳楼还是什么之类的事情，所以你看这些种种，你看它已经不再是一个，这已经就是所谓的也不再是一个族群会发生的事情，除了弱势以外，这就是我的自己的理解的东西啦。所以想说，since 这些弱的人没有办法去 voice out 出来这一些东西，那就由我们来去帮你呼唤一些声音出来。为什么会一个10几岁的小朋友，他怎么会有到这样大的那个动机去把人要制造要那种死地的那一种？甚至乎你说你可以说 Zara 是自己跳楼吗？没有人看到 ，CCTV 也被破坏，他可能也是被抛下去呢，对不对？甚至乎在情急的时候，他想要自保，就这样跳，很多的 question mark 在那一边。但是种种的 question mark 出来的东西都会让我们觉得到底是一个什么状况？为什么没有办法去用一个最真的一个陈述的方式来去带出来这个东西，然后让案件是一个，甚至乎不给他们到那一边。你看到今天，我们不知道明天将会是哪几个小朋友上庭，为了可能保护证人或什么只好之类的东西都好，确实。可是会不会是真正就是霸凌他的那几位小朋友？没有人知道。是。我有类似的感受，就是我看到整个事件有很多很好的一面，有整个社会团体、政府部门、皇室，他们都在把这个事情至少是让它往前推，就符合你那个纸上面说的 justice 是可以有机会得到伸张的。但是这个事情里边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实，是谁做了什么，始终是不清楚的。当然也是为了保护未成年人，但我们是还看不到的，对吧？对。然后聊一下，你身为马来西亚人，你觉得碰到社会中不公的事情站出来发声，是一个很天经地义，没有什么可以担心的一个事情吗？好像之前你们也有黄衫军，很多人会跟我讲故事。我们都有参与，可是参与的不是凑热闹，是真的，当时真的是觉得我们终于有机会可以做一次这样的事情，所以那时候哇，你会觉得很激动。虽然外传当时是很多是什么你要小心那些催泪弹什么之类的东西，可是问题是你的心是很亢奋的，亢奋之余再加上就是说，怎么马来西亚今天有可能让我们上街头去
去表达一下民怨的那一种时刻，真的很难得。今天马来西亚也终于有人站上街头去发声。我们不是学运人士或什么，可是终于大家就团结在那一个当下。哇，我们从下午就一直到晚上，哇，好嗨哦那时候。而且 you made it 那这里面有很大的文化差异，我可以小小讲一讲我的一些感受。那我想知道，你作为一个马来西亚华人哈，你会感到害怕吗？你其实刚刚有讲到会担心的，但是你会害怕吗？不会。会有恐惧吗？没有，就是想说会不会有暴动而已，可是没有害怕的成分。哦，你是担心整体不受控，那就变成这个一个 riot。对，你说自身会不会害怕？没有当时想说，大家终于可以站出来了，you know， 意思就是说，更多还是大家不愿意站出来，而并不是说担心站出来会自己受到一些什么伤害。我们自己是没有去想太多，当时就真的是来啦，就走出去，真的是需要一份力量去走出去。那时还年轻，虽然当时有些人也尝试在最后的点的时候，就想说要划分华人啊，华人比较多啦，马来人比较多什么之类的，可是当下真的没有去想，就是你先走出去那一步就是了。这个也是让我感到很感触的哈，因为我可以小小分享一下，在同样今年2025年的7月，在某一个国家的四川，也是发生一样的事情哦。女孩子13岁，因为跟别人这个意见不太合，结果被好几个女孩子身体霸凌了4个小时，还要让她把衣服脱下来，不停的用棍子、用手抽、用脚踢，然后被爆出来。这个女孩子的伤很重，她的母亲是个聋哑人，就不会说话。他的父亲是文盲，好像还是残疾人。那他母亲在表达自己小孩怎么受到这种待遇的时候，有很多民众会帮助这个母亲来去讲。后面警察就突然把一些人给带走。再等到整个那个市大概有几千个人开始集结来为他伸张正义的时候，为被霸凌女孩伸张正义的时候，几天之内这个事情就结束了，就被清场了，都被带走了。然后那些小孩子，他们中国的法律也没有说对未成年人能够怎么样，只是被送到那些特殊管教的学校而已。有一些就口头教育就结束了，就再也没有人讨论。社交媒体也迅速的就消化淡了，没有了。所以我自己也在看时间线 Zara 的事情，虽然大家很愤怒，我是可以看到的，但我作为一个外国人，我还在理解。你看我的心其实更多的是在想，中国这个孩子好难过，真的很替他感到难受，因为更加感同身受，就像你对 Zara 一样的，虽然跨越了种族，因为你们本国人，我看这个事情，我看 Zara 会更加客观，但是我真的是看到很感动，因为你看司法和正义可能会来得晚一点，但是在马来西亚没有迟到，因为民众自发的，就你那个 hashtag Justice for Zara 是在网络上大家用的这个 tag， 对吧？还有人请愿说要教育改革、调查透明，为 Zara 要求正义。然后我就看到像这个教育部啊、布给曼这个你们内政部都会出来去对应自己的这个部门去开始说一些事情。有经过1个月的调研，可是在中国几天这事情就结束了，就不能再说话了。然后再到阿贡最近出来说，因为他代表非常高的权威，给社会也一些安定嘛。虽然这个事情还没结束，但至少可以预测会有一个比较公正的这个审判嘛，对吧？那就是说这个 justice 没有迟到，或者如果到时候大家认为这个审判还有问题的话，那还是可以期待有真正的 justice。我觉得在大马的情况是这样子的。OK， 这个比较 surprise， 就是那个时间限制就是那几天的那个东西就因为你看他的这个暴力机器，就警察出来，他不是去为了伸张 justice 的，他是为了让大家不要闹事的，然后把民众都给抓走了，请走了，那就没有人再敢说了。所以我也算是今天跟你讲，这算是比较大胆的。庆幸的是，可能就是 after 我们之前红三军的那个时期以后，马来西亚稍微真的是有点改革了。所以在黄三军以前，你真的应该很少看到有人会上街这样子去发生某一些事情的那一种。然后 Zara 这个是因为从沙巴那一边就有很大的聚会，然后在一个大操场，然后很多他们的 mosque 也会为这个 Zara 做助导，这些这样子的东西，然后后来就开始带到来这一边，就有一些
比较回教州的地方，他们有开始在做这个东西了。所以当我做了这一个动作以后，就有一些马来族群的朋友就在我的 TT 上面 ，OK， 就在标说 maybe 30号的今年有一个另外新的口号，就是 No Justice No Nationality。这有点搞得比较大哈。可是我们就不要玩到，我们就不要去走到那一个这么极端的点啦。然后我相信 Zara 这位小朋友也不希望是大家把东西闹的，只是说正义他会不会来，或者是他会迟来的点对不对？我觉得是就让政府机关或者是法律机关去做一个判决，希望是对家属是一个比较有好的方向的一个东西啦。我们不敢说对不对，那个裁定的东西。可是真的当时我听到他跟他母亲的那个录音对话，就是有一个 Hi Bye 吗，然后 Bye 这样子的那个真的是很心痛，真的心痛。OK 啊。